澳门市民在转换至粤康码前，需确认自己已经进行核酸检测，并取得有效的阴性结果。首先登入澳门健康码系统，当系统成功生成澳门健康码后，按下下载个人资料申请粤康码按钮，填写港澳居民往来内地通行证即回乡证的号码后，逐一勾选下方的承诺以及知识栏目，然后按右下方向粤康码申请转码按钮，页面自动跳转至粤康码界面，填写个人信息、出入境信息、行程申报以及健康资讯等各项申报资料。填妥各项资料并成功提交后，系统将生成能在入境内地使用的粤康码通关凭证，并会收到由粤省市发出有关粤康码系统连结的短信。市民在到达广东省，亦需每日透过短信的连结与粤康码系统上进行健康申报，填写个人身体状况以及行程。市民回澳之前，可以从粤康码系统上申请从内地出境的粤康码通关凭证，在出境时被内地相关部门查验。特区政府呼吁市民在出行前做好澳门健康码与粤康码的转码。核酸检测地点：氹仔北安客运码头、澳门综艺馆、仁伯爵综合医院、镜湖医院、科大医院、工人体育场。所有人士在进行检测前均需进行预约。澳门居民包含外地雇员，首次免费，第二次起每次检测收费90澳门元，非澳门居民则需自费，每次检测收费90澳门元。有关检测结果7天有效，过期无效。市民可以到以下的网址预约 ：app.ssm.gov.mo/RNATESTBOOK/，或者扫描我哋的二维码。